我让往这里边找。啊。来一块儿，哥们儿。给我来一块中间的。哎，好。后台套上。哎呀。 可以。哎，好了，爷们儿。微信收看。媳妇儿，你上这头来，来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对，我敬喂他。干啥呀？我敬喂他，有事。那一会儿我给王海岩打电话呗。没钱要哥。我兜里有。来啥？豆浆1袋2袋。来块豆腐也爷。 你要1块，这5毛。那有5毛的，找你7块。哎呀妈，给我那码踩折了。要地呀，我没看着啊。捡豆啊。 1块5，阿姨。钱给完了是吧？嗯。微信收看3.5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行啊，这。干啥？我给他扫一下就完事了。来1块。哎。你要多少干豆腐？扫完码我瞅一眼啊。微信收看3.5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豆浆，稍等啊。微信收看3.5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对，等会儿。微信收看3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微信收看3.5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来块大豆腐。嗯。微信收看3.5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茄子加63那一共。来一张。我们这个。这咋不这么人啊？你好像那长舌妇。哎。我搁哪不这么人呀？我咋换人？妈呀！你要不给吃了我啊？啊！4块7。啊？3张豆腐。4块7了3张。要给他吃了妥了。没拿我。拿死了没人拿我。你就长得在那脑袋样。微信收看4.7元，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丹丹姐那个没有揪啊？揪呢？啊这。明哲纯卤水大豆腐，欢迎你的光临。来丝儿啊！来2张。来2张。3块5。扫完我看一眼就行啊。你要8个是不是大哥？爷。1杯豆浆。哎。浪费。